新康学院是一家私人培训机构，主要提供医院管理和护理等相关课程。学员在完成课程后，能到医疗机构任职。51岁的陈丽莲三年前放弃金融界的高职，报读新康学院的课程，目前在黄庭芳综合医院担任资深医院行政助理，为病人提供各种行政援助。虽然中途转业后薪水少了60%，但他坦言如今的工作更有满足感。之前是在金融界，也是因为工作量太大，那我是觉得有点吃不消啦。可是这里就不一样，那种压力少很多。每次做完之后，看到病人出院了，他的那种喜乐，他会很感谢我们帮了他忙，因为他们的那种很感恩跟感谢的那种心态，那自己本身也觉得很快乐。新康学院执行总监郑思康指出，报读课程的学员60%是40岁以上的中途转业者，受2019冠状病毒疫情影响，失业人数将进一步攀升。郑思康鼓励失业人士报读这些受政府认证和资助的课程，加入医疗领域。医疗界是一个常青的行业，医疗行业不只是单单只是前线的护理工作，它也是可以提升为行政方面的管理员。除了新加坡的三大医疗集团医院之外呢，我们也跟40-50个护理中心也有合作。每年我们也会开办4-5个职业配对展览，就是我们会跟雇主合作开办这个展览会。城市频道记者谢诗莹报道。